没有啦，我们也是那个那叫什么，有一个上课的记录啊。大家有收到那个完整版，在这个群组里面我都会发完整版的课程记录，啊，课程记录。那前面这个部分呢，我们就起稿的部分，我们就是利用直播的，啊，我都会把它当下来放到 YouTube 上面，啊，那大家可以去看群组里面的网址，啊，都可以看得到完整版，啊，好。来，我们今天这个东西啊，这个东西呢叫做什么？三角锥，三角锥以及一个立方体的穿柱啊，立方体的穿柱啊，有这两个东西在里面。那我们之前呢，我们画过四角锥，对不对？还记得四角锥的顶点怎么找吗？不记得，不记得四角锥的顶点怎么找？是不是找到它底下的这个四边形，然后找到它的对角线，然后垂直拉上去，看它的高度之后，再把它拉到那个只要四个角去，我们可以看得到三个角。三角锥，我们来看一下啊，这个三角锥跟四角锥什么不一样？三角锥顾名思义，它的底下是三角形的；四角锥顾名思义，它底下是四角形的，啊，四边形的，这是三边形的，啊，好，那我们就可以知道，这个呢，取它的中心点的方法一定不一样，啊，来，我们怎么样去找到一个三角锥的中心点呢？我们知道三角锥它底下是一个三边形，对不对？底下是一个三边形，不管它怎么样一个三边啊，好，1、2、3，三边形。啊，三边形的中心点，重心要怎么找？找重心怎么找？笑人呢？刚从学校毕业没多久，三边形重心怎么找？没记起啊？这边的一半，这边的一半，这边的一半，量一下看看是不是？啊，对啊。哦，这个偏了啊，在这里啊。好，一半，这边的一半，过来一点点。啊，跟它的对面那个角连起来的这个线，它一定会交叉在同一点上。这一点就是它的重心。如果它的高度在这里的话，那我们就从这个重心画一个垂直线，画上去之后，从这一个高点拉下来，拉下来，拉下来，就会是一个三角的锥体。这样子理解哈？好。那我们接着看，看什么呢？看这个四角柱，这个四角穿柱。这样看起来，它其实有一点变形。理论上面来讲，它这个应该是一个方的，应该是要一个理论上面讲，应该像这个旁边这样，应该是一个方的形态。可是因为它翻模翻，它不太方，有点菱形的感觉啊，菱形四边形的感觉啊。那不管，我们待会在画的时候就尽量把它画成这个标准的那个什么立方体啊，立方体啊。好。那这两个有什么样的关系呢？第一个，你看哦，它的高度，啊，跟这个的宽度，啊，基本上面是一样的。这两个基本上面是一样的，啊，这两个高跟宽基本是一样的，啊，然后呢，它的各边的长度，这个的长度跟这个的长度。它这个已经翻到跑掉了，变形跑掉了，啊，基本上面也是要一样，啊，然后这个的穿过去的地方是在整个这个立方柱的中间，啊，上半部跟下半部基本上面是一样，这个也是一样，左半部跟右半部是一样。OK 啊，再来看哦。
这一段跟这一段是不是一样长？这一段跟这一段也是一样长，跟这一段也是一样长，跟这一段和这一段和这一段和这一段是一样长。所以待会我们在画的时候要掌握这几个重点啊，要掌握这几个重点。我今天这样一放，怎么放好？这样放，这样会有底子，会有底子，待会比较好作业啊。这样放的时候，它这个的左右，这个的右边界，是不是跟它的左边界，它会有重叠的地方？有没有看到？再进来一点啊，有进来的地方，你不要把它排做吃果果，一个挨着一个这样而已。它不是啊，它是有点穿插的。待会我们要把这穿插的这个意思，把它画出来，把它画出来。这个是穿到了这整个所占空间的宽度插进来，这个呢又是插进了这整个的宽度的空间里面，所以会有一个穿插的这种关系。大家在画的时候把它穿插，它不是一个挨着一个，它的空间如果画方框框把它框起来的话，它会怎么样？会穿在一起，穿插着有这几个理解，那这个原则上来讲，它应该是一个正三角形，就是每一边都要是正三角形。理论上来讲，理论 ，That's all I can say。理论，但是因为我也是一样讲，它因为翻模的关系，翻到有一点糊，所以它可能有一点偏差，但是我们还是把它画出来，这样，有一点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可以开始起稿。起稿的步骤还记得吧？第一个步骤怎样？做好，对不对？做好，面对它。第二个步骤，纸放好，画架放好，不要放到这边来。我今天放的稍微远一点，为什么？因为好让我们的镜头可以拍到那个东西。有看到哈？那边帮我看一下。有可以看到那个东西。如果是我自己画的话，我可能还会再近一点。那只是为了要散开来所以就放的稍微偏侧一点那第三个高度，眼睛闭起来，眼睛闭起来，手往前伸，大概就在画纸的中间左右，就不会画得很累，也不会画得怎么样，很想睡。来，你的眼睛大概是在画纸的1/3左右。好，这个地方。好，再来呢，一切准备就绪以后，就开始先看，像我刚才那样子做，先去观察一下，它到底是个什么形状。左左右右的可以走到前面去看一看，如果有这个什么条件的话，就过去看一下。可是你有时候在外面户外写生怎么样你没有办法走到前面去，爬到它的屋顶上面去画，不可能嘛。那怎么样？你至少呢，左边走个几步走个15步，右边走个15步，看一下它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形状。有时候我们正面看起来哇是一个方形，就侧面看不是侧面看它可能是一个梯形还是什么形，对不对？例如什么嘞？例如有那种很难画的台中什么歌剧院那个乱七八糟形，对不对？那怎么办？它到底方的还是圆的？不知道你要左右右看清楚了以后再来画OK。那我们刚才理解了它以后，我们就接着就过来。一开始的时候先起稿，找一个什么中心线，我们还是把它画中间了。不过这一组东西很简单，很少。如果不是为了要画给大家看的话，我会画大概半张纸就够了因为尽量的不要画的比实际的东西要大，你比它大一点而已，你不要比它大很多量一下，找中心点找中心点，这边是中心点，验算一下，OK。另外一边
找到以后啊，连起来。OK， 好 ，OK， 啊对，下个礼拜啊，下礼拜我们模拟写生一下，模拟写生一下。啊，怎么个模拟写生法？不要太晚到，不要太晚到。哦，我就可以模拟给你们看，你们都要可以模拟写生，看看我们画的这些有的没有的若可所可的东西，到底怎么样运用在我们实际生活里面，懂哦？好。再来，我们找这个横的水平线哈，这个水平的这个一半的线在什么地方啊？大约在这边啊，量量看啊，量量看。哎，没错啊，定一下啊，定一下啊，然后再把它连起来啊，把它连起来。OK 啊，如果没有把握的话，怎么样？可以用尺画一下，但是不要画太重，这是参考线，参考线都不要画太重。再来，它是宽的，它的宽跟它的高基本上面，我来稍微的约略量一下，宽跟高的比例是多少啊？好，大约是一半再多一点，一半再多一点，啊，一半多一点点，啊，高约略是它的宽的一半多一点点。那所以呢，我就要开始去定一个约略的大小出来，啊，约略的大小。定了左边定好，左边定好以后，记得从中心点量到这一点。到现在还有很多同学会从外面量进来，然后在这边量进来，这样子画，不要这样哦。从中心点量到这一点哦，好，找到的从中心点到这一点的距离，对应到另外一边，找到另外一边的距离，这就是我的宽边啊，这就是我的宽边。宽边找到了，我就仔细的去量一下，它的高是它的宽的几分之几。我量，我忽然发现它的宽，哇，超赞的，为10，高在同一个平面上面，基准面上面，记得你看我也是这样，有没有？然后就在同样的位置上面，头也不要动，身体不要动，在同样的基准上面就转成直的，不要往前戳。哦，好，对，乖来哈。好，转过来看一下它的高是多少。我这边看是6再多一点点啊，6再多一点点啊，6再多一点点。所以呢，我就把这个的6/10再多一点点而已，一点点而已。那我就把它分一下，一边就把它分成5等份，对不对？5等份，量量看是不是5等份啊？约略的量一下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5等份，好，刚刚好啊。老师你怎么有办法量得这么准哦？就不是啊，就你就经验了哈，就经验了哈。我们大概就知道大概怎么分啊，就是先把中间取出来，然后左边各切一半，那你就看每一个等份是不是差不多大，然后再精准的再去调整一下。好，那这边就是5等份，这边也是5等份，总共10等份。那我刚才说它的高是6再多一点点哦，也没有多很多。那我是不是就找到了其中5加1等于6，6再多一点点这样子就好了？好，把它这一大段变成它的直的，哦，那我就把这边切一半。哦，太多太少了哈，对啊，把这边切一半，一半，啊，或者是你就先抓好整个的一半这样也可以，我这样比较简单啊，一半这边，一半以下，啊，一半拉上来，一半拉下来，那再把这个的一半放上来，还再多一点点，嘿，好，差不多是这样。
那是不是大概到这里啊？它的高的距离大概是这么多，我量量看，好，约略转过来，哦，还小了一点点啊，大概就好啊。我们可以再做调整，因为它只有2个东西很好调整。那我就找出了一个框框，这一个框框记得这一个框框的面积，啊，这很约略啊，这一个框框我们约略就好了啊。这个框框的面积大约是整张纸面积的一半，再多一点都可以。记得哦，这一个框框我们要把东西放进这个框框的这个面积，大概整张纸的一半再多一点，啊，再多一点都可以。啊，画的再满一点也无可厚非了啊，没 OK 的啊，但是不要画到太满，也不要画的太留在空的地方，也不要太多，大概一半一半哦。为什么？因为它还要挖掉很多东西啊，还要挖掉很多，所以要比平常还要再大一点点会比较好。好了，有了这个以后，我看一下这个中心点在什么地方。这么准，好，在我的位置上面看，这条线索通过的地方大概是这里，就靠近这个尖角的地方。那高度的中心点呢？哦，也很准，大概在这个地方。所以它中心点约略在这边。这个位置是我这个座位上面那个高度，我眼镜的高度，这个座位上面所看到的这一个点，我就记得那个点。每次看到的时候，我就想起那个点，我就知道什么东西在这个上面，什么东西在这一边，什么东西在这个象限，什么东西在这个象限。好，有了这个以后，我们就开始咯，开始怎么样？用方框框把它，你看那个角度很怪，歪歪斜斜的啊，那三角嘛，我们尽量跟它求的一样。来，我用一个方框框把这个，我们从简单的开始画好了。好，三角简单，我们从三角开始画。我知道三角锥的左边会抵到我的左边，这一个框框的左边。我知道三角锥的底会抵到我这个方框框的底。啊，然后我刚才已经找到我的那个垂直线下来，哦，我发现我那个三角锥的右边刚好会抵到我的中心线。哦，因为这中点在那边嘛，对下来啊，是可能还要再小一点点啊，可能再小一点点，啊，一点点而已啊，接近。那它的高度一定会超过我的中心线，但超过多少我不知道，我就要量一下啊。高度若为6的时候，我这边就找一个6的刻度。高度若为6的时候，然后把上下填满，把上下填满。好，我发现从底下，如果这边有分成6等份的话，它会占4等份，也就是说，我这一个三角锥的高度会是我整个的高度的2/3。6/4不就2/3吗？对吗？哦，好，那我就把这个2/3给找出来。1等份。2等份、3等份，哎，太小了，那再多一点点。1等份、2等份、3等份，哎，所以这一点才是对的。那我就可以把这一点给画出，这一个高度给画出来。这个是我预计这一个三角锥所会占的空间。啊，第二步，我看一下这个四角穿柱啊，四角穿柱，它的所占的空间是在多少？第一，我知道它的上沿会顶到我这一个方框框的上沿，这个没有问题，对不对？第二个，右边会抵到我方框框的右边，这个也没有问题的啊。第三个，它的底不会在我的位置上看。它的底不会抵到我方框框的边缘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的三角锥已经抵到了方框框的边缘，所以我这样一量的时候，哎，碰到了我三角锥的底沿了，我发现这边还有一个空隙，
所以我就把它设高一点啊，设高一点，会过来。那左边是多少呢？左边是多少？我唔知，我不知道。这时候我就要稍微量一下，稍微量一下，量什么呢？量我在我位置上面看到，它从最高到最低，跟最左到最右的比例，哪一个长哪个短？啊，我发现最高到最低6格，那最左最高到最低6格，最左到最右6格再多一点，啊，也就是它不是一个正方，这个框框到时候不是一个正方，它会稍微的再宽一点点出来，它会稍微宽一点点出来。那我就看一下咯，这最高到最低是这么多，那把它从这最旁边到这边量过来以后，然后再宽一点点出来，啊。再宽个半格出来左右哈。1格2分，看一下，确认一下，6、7，可以。这个再大一点。高度跟宽度，宽度要比高度再大一点点出来，大半格出来。好，这个是我的这个四角穿柱所占的空间，这个是我的三角锥所占的空间。有了这以后，稍微验算一下，验算什么呢？三角锥。画面 OK 哦，三角锥的宽度跟高度的比例，我发现宽度比高度多很多出来，多多少出来？多这么多。那这一端是多少？1、2、3/3再小一点，再小一点，看一下是不是啊？好，这个的宽度是6、5、5的时候，高度呢？4，啊，宽度为再远一点，宽度为5，高度为4，宽度为5，高度为4。哇，那这个没有这么扁宽，啊，宽度如果是5的话。高度为4，4就是这一些，就是这么长，就这么多，这是它的高度，哦，差不多了，哦，差不多，哦，再高一点点，啊，就这样子，先去调整验算它的长和宽，啊，长跟宽的比例，啊，先把它验算好了以后，啊，再来做后续的，来，这宽度为。的时候，右边的宽度，好，转过来的。6点多。5的时候，宽度为6点多，啊，这个还要再宽。再宽一点，这就要再大一点。因为我们刚才画的那个比较略直一点，所以呢，这个东西就要慢慢的去把它调整到比较精确的状态，啊，比较精确的状态。好，这大概是我互相之间所占的空间比例。我刚才是验算好，验算好以后，我就可以开始去找到什么样简单的先画。我们就为什么呢？因为简单的画好，我们再开始画复杂的。画了复杂的时候，发现简单的那个可能有一点误差，那要调整的时候，简单的去调整是比较容易调整。如果说我把复杂的画好了，我再来画简单的，发现复杂的必须调整，
哇，那就要调整很多了。好，所以我们先画简单的。我刚才讲了，三角锥的宽度，我要找那个角前面这个尖的这个角，找到了。我要找这个尖这个角的位置，尖那个角的位置。那我就是要把整个的量出来。5，这个尖角的位置1.5。如果宽度为5的时候，5格，那这会占那个角大概从这边算过来1.5格的位置。那刚好我们刚才是都分成5格，那就1.5格的位置，差不多这么多，做好记号就在这里。这一个位置就是那个角的位置。再来就是怎么样？时钟了嘛？看几个几分？找到它，找到这个的斜度，这个斜度是多少呢？我看一下。不要往前哦，不要往前哦。大概是这样。大概是这样，这个斜度。那我就把它画上来。我已经记得了。好，画了这个斜度以后，验算一下，看这个斜度跟那个斜度有没有重叠。那我就可以看一下，左边这个角比右边这个角要高一点，左边这个角比右边这个角要高一点，对过来，要再高一点，大概在这个地方。然后我把这一条线先接起来，轻轻的，然后看一下这一条线的角度跟那一条线有没有一样，差不多，再低一点点，没有那么高，稍微再低一点点。好了当然你也可以去量说它整个宽度那个尖在什么位置，你当然也可以这么做，但是有时候就是会偏差，就很讨厌那我们刚才讲的，怎么样去找？因为有时候你在外面画的时候，未必能够这么样精准的测量，或者你的条件，空间条件不适合，你靠在路边画怎么样的时候，你要找那个尖角很难找。那我们就用这种方式去推论出那个尖角地方，再来做验算。我们刚才讲了这个的一半，另外一个它三角嘛，所以另外一边一定是从这一角连到这一角，这不会有太大的问题那我们就来看一下，推论一下，一半大概在这个地方，对那这边的一半量看 ，OK， 这边的一半量看。OK， 没有把握你就拿个尺，有把握你就直接拉，没把握你就拿个尺，或者拿个什么东西稍微带一下，轻轻的就好。这是参考线，不要画得太重不要画得，我们只是为了要找出它的怎么样，它的重心点而已它的重心点而已。它的焦点在这里，画垂直线，画到哪里呢？你稍微比一下也可以，垂直上去，稍微比一下，就在这个地方。之后呢，就把它连到这个3个角去。用尺也可以，但是不要太重。为什么？因为我们没有验算，这是我们推论出来的顶点嘛推论出来这个顶点之后，我们就要来验算一下，怎么验算法呢？看看这一条线的角度跟那一条线有没有一样有一点偏。这一条呢，这条倒是一样。稍微偏左一点，因为它是整个歪掉，有没有看到？
它有歪掉，它在翻的时候它有歪掉。哦，我刚才讲到有没有？它有点像偏斜的，有没有看到？那这时候我们就要取舍。我今天要讲的是结构的话，我就坚持它。如果我今天讲的不是一个结构问题的时候，是一个写实问题的时候，那我当然就迁就它。是迁就它了。如果说我讲结构问题的时候，就是用我的推论这个来装。那我们现在取舍，要用哪一个？结构还是现实？结构了，好了，结构了。结构我们比较能够理解它结构的问题。我们还是用结构但也没有差很多，因为它翻的，我们这样看就很清楚，知道它歪掉了。来我这边看的话，就发现它其实斑模搬到歪掉对啊，这个底盘底线是对的，底线是对的。斜边是对的，这边斜边是对的，可是这边整个会怎么样？歪斜，整个会歪斜，它会感觉歪到这个地方来讲下来。我们并成好了，并成。并成这是它歪掉的，这是它结构应该有的好，那这个的话就会稍微再斜度会再大一点点，并成好，再来的话我们就画这个四角穿柱了这个四角的穿柱，我们就来看一下它前面的这一个转折点在什么地方？这个转折点在整个的宽度的几分之几？6分2再多一点点出来，由上到下，上面有一个厚度留下来。再过来一点。上方一点点而已，好，一点点而已。左边呢？1.5，直的。我刚才讲了，这是2个立方柱，2个立方体，所以我们就一个一个画。我们就这个立方体画，再画这个立方体，就简单。2个立方体这个是一根立方体，这个是一根立方体。我们要画的时候就是这样看的我们先把这个立方体给画起来，再来画什么？这个立方体，2个互相一穿，就 OK 了嘛，对不对我们先画直的这个的立方体我这有这么宽，吓一跳。右边。这要再靠左一点。在这里。垂直的立方体在这里，那我就看一下这个角度这时候我们就可以用推的，为什么？因为这边这个角会比这个角要再低一点点，在这里下来，好，
右边这个呢跟这个角差不多高，差不多高再低一点点啊，一点点，可是比左边这个角要高。看一下这个角跟那个角有没有一样？看一下这个角跟那个角有没有一样？哎，差不多有，哦，差不多有。好，上面这里的这一条斜线，基本上、原则上、理论上跟底下这一条线是平行的，但是因为底下的这一条线距离我们眼睛的视平线比较远一点，所以它的斜度相对会比较斜。那上面会比较相对上面会比较平一点，啊，所以这一段的斜度会比这一段的斜度要平一点，但是只有一点，理论上它还是要平的啊，理论上它还是要平行的啊，理论上啊，那我们就把它画的稍微给它平一点子就好了，一点子。这边这个也是一样啊，这边这个也是一样，理论上跟这个要是平行的啊，平行的。但是呢，它会稍微比底下呢稍微再平一点点，啊，这个比较斜，这个稍微平一点，这个比较平，这个稍微斜一点点，啊，好了，另外一边这一条线基本上跟这条线是平行，但是它会更平一点。接过来的这一条也是一样。理论上要跟这条平行，但是它会更平一点，更加的平一点。然后我们看到的怎么样验算它？怎么样验算它？我们看到这里有一个角，这里也有一个角，它有一个对角线，它有一个对角线，这个对角线斜度比较大，我们就去量量看，跟那个对角线的斜度是不是一样？我应该再更斜一点啊，这个应该再更左边一点。这个斜度大约是这样。不管你怎么画，这一段不会比这一段。这一段不会比这一段要短，后面这一段一定要比较短，啊，后面的稍微短一点，这一段也是一样，这一段应该要比这一段要再短一点点，还要再短一点点啊。OK， 啊，这样子的话基本上差不多啊。那我们直的这一个穿柱。暂时间就画好了，暂时间，因为还没有画明暗之前，我们都还会再做调整啊。再来，我们看一下，这边有一条斜线啊，我们看一下这条斜线，是横的这一个穿的这个地方柱，它会怎么样？会穿过这整个的中间嘛？尤其是怎么样？它前面的这条零线跟这一条垂直的零线，基本上面是互相切一半的，互相把它切成一半。所以我就找到了这个的一半，大概在这个地方，比我的中心线要再高一点。啊，看一下，量一下嘛，从底到这里，多了，再低一点点，刚好在一半。大概在一半，这是理论，实际上呢，量看看，实际上底下比较多一点，它必须要高一点。实际上，它的实际上，好，我刚才这样量了一个结果，好，底下稍微多一点，对，实际上它会稍微高一点点，找到了它的位置。实际的中心点，然后再稍微高一点。找到了以后，我们来看一下它的斜度，啊，有一点点的斜度，啊，它的斜度呢，一点点而已，啊。
而且我刚才知道这个中心点，我会回到这个中心点。这中心点我刚才说了，会在这里，会在这一个角的上面这个地方，有没有发现？哦，所以这斜度呢，这倾斜度一定要怎么样？会低于到了那个角的地方，角大概在这个地方，啊，角大概在这个中心点的下面一点这个地方，它会有一个这样子的斜度，稍微太斜了一点，啊，跟我们这样的看看是不是啊？如果它是一个这样子的斜度，有没有太斜？诶，差不多诶，没那么斜，但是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差不多，大概是这个斜度左右啊。上面呢，上面哦比较简单，啊，上面比较简单，为什么？因为我知道啊，这一段哦，这一段的宽度。这段宽度哦，会比这一段哦要短一点点，要短一点点，就这边留长一点点，这边就是差不多长，但是这一段会稍微短一点，这一段的长度会稍微比这个要稍微短一点点啊，所以我就差不多在这个地方找到它的那个长度，找到了以后哈，跟这一条平行，我就把它画过来。好，上下的比例看看。哦，1.5比1，3比2，3比2。下面是上面的，上面如果1.5的话，上面是1.5的话，哦，刚好了哦，那下面就1而已。啊，明明看起来这样宽。真的耶，差那么多。这个如果是1.5的话，如果是3的话，那就6，那底下就是4而已，1、2、3、4，好，大概那就。有一个很有趣的现象，什么现象呢？这一条线，就这一条线，对不对？左右穿过去的嘛，为什么摇头？应该是对吧？这一条线啊，这条线，其实哦，它如果切上来的话，就是这个的对角线，懂吗？所以我们要调整这个对角线，跟它的这个线要一样，或者调整这一条线跟它的对角线要一样，懂不懂？哦，那它的那个什么逻辑性就会合理，哦，逻辑性就会合理。好，所以这一条跟这一条基本上面是平行线，好，高一点。跟这一条也是啊，跟底下这一条也是啊平行。好了，有了这个以后我就知道了哦，到这个地方来是它的转角，这个地方来是它的转角，那它会有一个斜度，我们就量一下它的斜度，把它画上来。好，把它画上来。那基本上这一条跟这一条的斜度是一样，基本上面是一样，但是因为它比较远，所以它会比较斜，它会比较直啊。那基本上面是要一样啊。这个底下的这个斜度也是啊，对下来，底下的稍微要进来，比这个要再稍微啊，就是要再进来一点点啊，再进来一点点啊。
这一条也是比较斜一点，这一条也是稍微会比较直一点，这条稍微比较直。这时候我们就要来稍微量一下这一条线，这个的对角线，这个的对角线其实就是这个的对角线，就这一条线。我们刚才横的理解上来是这一条，这一条对出来也是这一条。那我们看到它是垂直，那我们就把它做成垂直。那这边我们就把它调整成约略垂直啊。其实如果你真正眼睛看到的话，它会稍微往下斜。以后我们再讲这个问题，讲那个下次我们模拟写生的时候再讲这个问题。好，那这一条线跟这一条线基本上面是平行的啊，然后它会比较高啊，它会比较高。啊，这一条呢跟这一条不会是平行，差不多哎。然后看一下，这里跟这里差不多长，这里跟这里差不多长，这里跟这里差不多长，这可以再进来一点。差不多，这里跟这里差不多长，好一点，调整它，这里跟这里差不多长。那我们这样这两个的形状，我们大概就找出来，看起来还不是很像，对不对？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没有把它穿插的关系给画出来。哦，它的穿插关系是什么？从这里到这里，从这里到这里，这里到这里，这里到这里。不要的线段把它拿掉。参考线要轻，啊，参考线要轻啊。它就合理了。当参考线我们慢慢的拿掉的时候，我们发现它的形态就合理了起来。啊，我们还是留概念线啊，那就是我们推论的实际理论上面的正确的线段啊。可以。会热啊！恁无咧叮当，我有诶。好，好，那我们这样是不是就出现它的那个叫什么合理的形体了？把桌面先放上去，把桌面放上去。桌面有延续性，很多人画桌面啊，一边高一边低，跟达文西一样。啊，为什么呢？达文西画蒙娜丽莎的微笑有没有看过？有没有看过他的背景？一边是，两边不一样，跟高低不一样，啊，很有趣啊。好，桌面的延续性。好，出来了以后，我们这一个大概已经它的形态我们就抓好了。验算一下，验算什么呢？我常讲说要验算，实体的东西就这样，那还要再验算什么呢？
验算它的负空间。负空间，什么叫负空间？这是正的，实体的都有实在物体的东西叫正空间。我们看一下它空的地方，尤其是像这一个地方的形状，这一块，跟我看到的那一块，是不是这一个空空的这个地方的形状，是不是一样？如果一样，那就没有太大的问题。如果不一样的话，我就要看一下怎么样调整。好，那我刚才知道啊，其实这个会稍微再斜一点，那我又把它调正了一点的时候，这边会稍微小一点，但是没有关系啊。因为大致的那个形状是一样的。如果它差太多，要么就这边凸太多，要么这边太近了，懂不懂？我们要验算这个东西，理解？啊，那今天这个复杂几何形啊，这个还不算非常复杂啊。还有那个五角形的球，画到凸出来，每一个角度看的都不一样。好，五角形的球画好以后，要转过来翻过去，看起来都要合理，那才是画对了。啊，好，这是这个的怎么样去找到怎么样锥体的重心，第一个。第二个，当穿插的时候，我们以后去画什么庙宇啊什么的时候，很多什么斗拱，那个柱子上面不是有那个很多那个斗拱有没有？如果你想画那个东西的话，你要有那种穿插的概念，要能够先建立起来。啊，不只是斗拱而已哦。例如说，你画一个什么样碑林，哇，碑林对不对？有没有看过碑林？你去桂林玩，不是、啊、长安玩，去西安玩，去西安，哇，去西安碑林，哇，好高兴哦，那边写生，对不对？结果你那个碑都放不在桌子上，那就很糟糕。那就是怎么样，要有穿插性啊，穿插，理解？那休息一下，现在几点？8点半而已。8点50了，还好，休息5分钟。好，下一段我们来把它上光，上明暗，上明暗。好。